哎，穆道人，你们倒说话呀！快点想想办法。阿弥陀佛，还有什么办法？经过紫金之巅内战后，当今世上西门吹雪的剑法已无人能及。 西门吹雪想杀的人，还没有一个逃得了的。就算逃，也出不了10日。但是我实在不明白，西门吹雪为什么要追杀陆小凤啊？ 陆小凤这次恐怕凶多吉少了。
朋友，我是陆小凤，你要是来接我的，请显身吧。我就在你面前，你却看不到我。朋友，请恕我眼拙，你躲在地下面，我怎么看得到呢？请显身吧。阁下就是勾魂使者。你是怎么找到这里的？巧得很，独孤美是我的朋友。六亲不认独孤美？不错，他告诉我，只要能找到勾魂使者，就能逃到一个连西门吹雪都找不到的地方。西门吹雪为什么追杀你？其实也没什么，他恰好看到我和他老婆手牵手走进一间小屋里面而已。陆小凤，你自作孽不可活。我知道啊，所以我才来找你啊，我知道他不会放过我的。你还不配。不配什么？不配和我说话，因为我只和死人说话。死人？哼，要我变成一个死人还真有些难度啊。不难，你回头看看谁来了。像不像是西门吹雪的儿子？勾魂，我找了你一天一夜，你到底肯不肯跟我比武？原来你是叶少侠，失敬。你是谁？叶孤鸿，你练剑练到眼瞎了吧？你连他都不认识，他就是四条眉毛的陆小凤啊。陆小凤？你就是陆小凤？怎么了？是不是还不如一只鹿小鸡啊？哼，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陆小凤，我已经找你很久了。哼，你不是找勾魂吗？怎么又改成找我了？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哼，巧了，叶少侠，我也有一个问题要问你。什么问题？你找勾魂干什么？难道你也想躲避什么仇家？哼，陆小凤，你并不像我想象中的那么聪明。我就是山庄里的人，为什么要躲避仇家？山庄？什么山庄？陆小凤，这个问题你不该问。说，你到底还知道多少？看来今天叶少侠的兴致很高啊。你说的山庄我一点都不知道，没有必要这样吧。陆小凤，你现在可以回答我的问题了吧？说吧。你是西门吹雪的朋友？不错，不，以前是。西门吹雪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一个视剑如命的人。你胸口的伤就是他刺的吧？不错，没有人能躲过他的剑锋。原来是这样，很好。那你告诉我，到底是西门吹雪的剑快，还是我的剑快？叶少侠，到底谁的剑快？不用我说了吧。西门吹雪，刺伤你用了几招？一招。勾魂，这片树林我们好像已经来过了，你不会一直带着我在这儿转圈子吧？别忘了，现在你已经是个死人了，死人是不会有那么多问题的。我是个爱提问题的死人。我们要去叶孤鸿说的山庄吗？对，一个连西门吹雪都找不到的地方。为什么？因为那地方只有死人可以去，所以才叫幽灵山庄。
喂，你吹得这么响，西门吹雪会听见的。就算他听见了，他也过不了鬼门关。啊！喂，我是陆小凤，我的魂已经来了。勾魂，今天怎么有人把你该喊的话给抢去了？小姐，陆小凤已经带到，还有什么吩咐？那只小凤凰可以进来了。谁说的？老刀把子。闪到一边去。什么？你的魂儿这回是真的被勾去了。刚才在山谷里是他在喊话吗？不是，喊话的是小叶子。小叶子？那他是谁？他是大叶子，谁也惹不起他。你说什么？大叶子？陆小凤，冲过这条生死线，你就是个死人了。摇啊摇，摇到外婆桥，外婆叫我乖宝宝。摇啊摇，摇到外婆桥，外婆叫我乖宝宝。小凤凰，求求你别再唱了，别唱了。摇啊摇，摇到外婆桥，外婆叫我乖宝宝。姑娘，你受伤了吗？没受伤，就是快死了，快被你唱死了。你知道刚才是谁救的你吗？那当然是姑娘你了。既然你知道，那怎么还不进来谢谢我？啊，你平时都是喜欢坐在马桶上见人的吗？也不一定哦，那就得看我要见的人是香还是臭了。我姓叶，叫叶灵，别人啊都叫我小叶。这些东西在马桶里啊熏了这么久，也算是能配得上你这只小臭凤凰了。你还站着等什么？没有，我在想我该怎么谢你啊。不用谢我，要谢呀，就谢老刀把子吧。那么，老刀把子还说过什么？好色。哦，看来他对我还真是很了解啊。老刀把子的话从来不会错的。哦，老刀把子，哼，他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是个你永远也不想得罪的人。为什么？小凤凰，你要记住，如果你想在这里好好的活着，就一定要记住山庄的规矩。第一，永远不要偷听别人的谈话；第二，永远不要打听别人的过去；第三，永远听从老刀把子的差遣。还有第四吗？永远不能让任何女人进你的屋子。这条规矩好像不太对头，你不是已经进来了吗？我除外。记住，任何女人都不可以，尤其是大叶子跟花寡妇。大叶子和花寡妇？
只可惜没有酒了，要不然我一定敬你几杯。你不怕我？好像还很欢迎我。一个对鸡骨头都那么尊敬的人，应该不是敌人，而是朋友。我只是个游魂，当不起朋友这两个字。白天碰到勾魂，晚上碰到游魂，那我现在也不过是个喜欢交朋友的幽灵。这是晚时钟，每逢山庄里来了名人或是有大事，都会敲响。你得赶去大厅吃饭，不过这顿饭吃起来不太容易。哎，大厅在哪儿啊？走这样的路过来吃饭，不迟到才怪呢。刚才呀，是表哥的枪阵，初到山庄的人呢，都必须先过这一关。要是过不了呢？那就只能待在里面烂掉了。哼，看来山庄的人武功都不弱呀。走吧，我带你进去。表哥，竹林里的枪阵就是他摆的。武当派的顾云飞，原来他没死。嗯，说的没错。看来你知道的还真不少啊。喏，那是青面鬼，那个水妖，风怪。哼，陆小凤，你也有今天。顾兄，我们不过是殊途同归，你怎么改叫表哥了？叫什么不重要。重要的是我还能喝酒，还有机会替我师弟报仇。顾兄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就是啊，表哥，你说什么呢？不许打眼迷。没什么，来喝酒吧。陆小凤。树林里发现哥哥的时候，他死了不到五六个时辰。今天只有陆小凤从那片树林经过，不是他还是谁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叶雪姑娘，
其实今天我……其实今天在林子里还有一个人。你也算是个人呐？我当然不算，不过那个啥叶孤鸿的人应该算。谁？西门吹雪。不要追了，庄庄主。老道把子，谢谢你。你不必谢我，我说的话其实是老道把子的意思。他已经知道了，只要他想知道，我也不得不说。叶少侠，究竟谁的剑快，不用我说了吧？西门吹雪，刺伤你用了几招？一招。啊，当时你有没有喝醉？没有。明白了，你现在能不能把剑还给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不可能的！我也是一个视剑如命的人，我一心想剑，就是为了要证明一件事。可以比他快的，但是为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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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何必呢？老道把子吩咐过了。叶孤鸿是自杀的这件事不要告诉叶雪，你也见识过那丫头的脾气，怕她受不了。好，我这不是在做梦吧？陆小凤，看来你还记得我。淮南女侠柳青青，我怎么会不记得呢？上次在京师一睹芳容，在下至今念念不忘。哟，你的嘴还真甜呢，难怪那么多女人都喜欢你。见笑了，不过我一直以为 你还以为我死了是不是？那个女人很可怜，她只是长得和我有几分相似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座山庄里的人哪个没在外面死过一回？不错，这里本来就是幽灵山庄嘛。算了，不提了，柳青青已经死了，以后你还是叫我花寡妇吧。哎呀，这个名字倒和你很相配啊。你真坏啊。你既然还记得我，那也应该记得我的本事。你还等什么呀？我在等你出去。为什么？我这里不接待任何的女人，尤其是你和……堂堂武当派弟子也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。你醒了，你现在一定很想知道我为什么要这样对付你。我现在知道你一定不会杀我。为什么？要杀我何苦这么麻烦？陆小凤啊，陆小凤，
我问你，我还能喝酒，还能替我师弟报仇，对不对？顾兄，这话你已经问我第二遍了，我听不懂啊。实话告诉你吧，如果你不是我要找的那个人，你还是难免一死。你要找的到底是哪个人？刚才说的莫非是暗语？我要找的是一个来接应我的人。哼，老刀把子自认为幽灵山庄很严密，其实江湖上早已有人注意到了这里。那你我就是被派来探听幽灵山庄虚实的人。另外我还有一个重要的任务，就是查清老刀把子的底细。那么你已经有结果了？唉，我查了整整两年，可是连他的真面目都没见过，他根本不给别人机会。好在最近我终于有了一点线索，老刀把子正有一个大图谋，所以我必须找到那个来接应我的人，把我知道的一切都告诉他。最近山庄里连续有人神秘失踪，难道都是你干的？哼，没办法，他们都不是我要找的人，所以他们都只有去死。我只希望这次没有错。我也希望你这次没错，可惜呀。表哥，可惜你已经没有机会了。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的身份已经彻底暴露了。哼，我只要杀了你们。你以为你杀了我们两个就可以做得天衣无缝了吗？哼，我告诉你，在这个山庄里面没有任何事可以瞒得过老刀把子。他来了。老刀把子，你刚才真该给表哥留个活口。嗯，刚才我应该一个活口都不留。可惜你不想杀我。你倒是很自信啊。在下行走江湖多年，唯一的长处就是有自信。我还没忘记当初是你亲自下的命令让我进山庄。只要你答应我保守山庄的秘密，我就不会杀你。我答应。好吧，我相信你。你走吧。走？对。你让我走？山庄里出了奸细，我不想留生人在山庄。既然如此，我也只能从命了。不过你总算是我的客人，这山庄里的一切只要你喜欢，可以选一样带走。随便是吗？只要你能带走的。我要带走一个女人。哦，好。花寡妇。你不怕吗？怕，当然怕。不过我感觉现在又活了，哪怕只有一天，我呀也就心满意足了。
西门吹雪。西门吹雪还在附近，应该离我们不远。怕什么？凭我们两个人的力量，也不一定落到下风。哎，我心里有愧，这一仗还没打，我就已经输了。那件事儿，你真做了？那现在怎么办啊？陆小凤，你真的不该回来。你知不知道回来的后果？出去也是死，回来也是死。反正我也是必死之人，倒不如把命交给老刀把子发落。陆小凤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。好，现在你该知道，所有这一切都是我安排的。原来你怀疑我才是奸细。无论是谁，我都会怀疑。即使你过了表哥这一关，我还是不放心，所以才让你离开山庄，看看你究竟是不是真的被西门吹雪逼得无路可走。你要是不回头，现在恐怕已经是个死人了。那花寡妇怎么办？你就不怕我对她下手？为了做大事，牺牲个把人不算什么。我算不算通过考验了？陆小凤，你做得很不错，正是我需要的人。那你到底需要我做什么？还不到你该问问题的时候。只要你遵守山庄的三条规矩，我是绝不会亏待你的。各位，从今天起，陆小凤就是幽灵山庄的人了。是。你干嘛不躲？你不是还有一对手指吗？叶姑娘，我知道现在不管我说什么你都不会信我，我也知道你心里很疼很难过。如果你现在非要杀一个人才能好受一些的话，我陆小凤愿意。可是，在15年前，爹爹突然失踪了，娘亲又死得早。幸亏有老刀把子把我和叶灵认作义女抚养长大。那你爹爹叫什么名字？我只记得爹爹的长相，那时候我还小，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。那你哥哥呢？他总该知道你爹爹的名字吧？不，其实叶孤鸿也不是我的亲哥哥。他也是老刀把子领养的孤儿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从小就和叶灵合不来，但是跟孤鸿哥哥倒像是亲生兄妹。所以在山庄里，只有叶孤鸿真正照顾你，心疼你。
我知道，你本来就和这里格格不入，所以你每天都很不开心。有时候我真想不通，老天爷为什么对我们叶家这么不公平？我爹爹做错了什么？我娘亲又做错了什么？今天又发生了这种事，我……哎，如果我嫁给你，你一定会替我报仇的，对不对？就算你不嫁给我，我也不会放过你的仇人。叶灵，叶灵，朋友，你要是再不出来，很容易憋死的。叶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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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陆小峰，正是在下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很丑？在下不敢。你要是被人从几百丈的山崖上打下来，然后在这烂泥里泡了15年，可能还不如我。15年？你是来找叶灵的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是我约出来的，我怎么会不知道？是你约我的，那有何指教？我是想告诉你，以后不许你和阿雪好。为什么？因为灵儿喜欢你，你只能和灵儿好。灵儿？难道你就是小凤凰？陆小凤，你在哪儿？出来啊！答应我，不要告诉任何人你看见过我。小凤凰，你在和谁说话？说吧，怎么搞成这样了？我刚才吃了些蘑菇，没想到有毒，只好自己点了穴道，以免毒气攻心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呸，胡说八道。说，是哪个野女人干的？喂，你冤枉好人了。我才没冤枉你呢，你等着吧。回来再给你算账。哎，先把我的穴道解开啊！穴道容易，可是一旦解开了，你再毒气攻心怎么办呀？所以呀，要先解毒再解穴。我等一下，为什么我那么热呀？你脸好红啊，是不是发烧了？这药明明是世界上最厉害的春药春长草，你现在是不是很想要？你在害我。傻瓜，我怎么会伤害你呢？你说过，如果我嫁给你，你就一定会替我报仇的，对不对？哈，你刚才在偷听我和叶雪的谈话。哼，大叶子明明知道是我先见到你的，他还要跟我抢。从小到大，只要是我喜欢的东西，他都要抢走。
她根本不是我姐姐，我恨她。夏凤华，你是我的，我不会再让她把你抢走了。叶灵，不要。你会娶我的，对不对？他们一会儿就来。你来了，大伙儿都在等你呢。其实也没这个必要吧，大家可以先……哎，平时可以，今天不行。今天的聚会是要给大家宣布一件喜事，我要把我的干女儿叶雪许配给陆小凤。我想不会有人反对吧。我反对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已经先嫁给他了。你胡说！干嘛你不亲口问问他？我是在胡说吗？哎，阿雪。和阿雪都是我一手抚养大的，都是我的心头肉啊。你又不是不知道阿雪的脾气，你又何苦要逼她呢？你干什么？我不玩了，她是我姐姐，我不想让她死。灵儿，这样上去，你们两个都得死。你们两个，给我上去！你们听清楚，如果他死，你们就得死。等一等，你们都离开，我有办法救叶雪。你还在生我的气？滚！你不想见我？滚！你不想见我，为什么还在等我？你知道我迟早会上来，所以你没有死。我知道，你永远都不会原谅我。可是这个世上，还有一个人值得你活下去。你不配。我确实不配，但我说的这个人是你爹爹。喂，朋友，我是陆小凤，我又回来了。朋友，快出来啊！朋友，你终于来了。
陆小凤，我们不是朋友，你又回来干什么？朋友，你的女儿阿雪在这儿，想不想见见她？陆小凤，你不是答应过我不会告诉任何人吗？在下也是迫不得已。陆小凤，你怎么知道我是阿雪的父亲？就凭你对叶氏姐妹的关心程度，我就已猜到十之八九。况且你被人打下山崖的时间和他们父亲失踪的时间都是15年，我想不会那么巧合吧。好，陆小凤，全被你说中了。爹，真的是我爹。阿雪，你现在是不是还像以前那样喜欢待在黑屋子里让别人找不到你？是。还记得吗？你4岁生日的时候，爹爹第一次背你去看日出，结果你却睡着了。5岁的时候，爹爹送你的第一件礼物是一片小花园，现在那些花开得还好吗？爹，爹，让我看看你。爹爹现在的样子你还是不见为好。不，你要是不见我，我就死在这儿。陆小凤，你真不该带他来。爹，真的是你。爹，你干什么？啊，陆小凤。阿雪，你怎么了？你猜到我是叶氏姐妹的父亲，但是你没想到吗？其实我不是叶雪的父亲，只有叶灵才是我的女儿。什么？那叶雪的父亲是谁？叶雪的亲生父亲恰恰就是我的仇人老刀把子。你是被老刀把子打下悬崖的？可是他没想到我还活着，总有一天我要把他碎尸万段。哎，喂喂喂，你和老刀把子的恩怨我不管，你想把叶雪怎么样？你放心，我不会把叶雪怎么样的。叶雪呢？对不起，我没保护好叶雪。你回大厅去吧。难道不去救叶雪吗？我说过，为了做大事，寻不得儿女私情。天雷行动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天雷行动？在这世上很多人早就该死了，可他们活得很好。很多人命不该绝，可他们却要躲在这幽灵山庄里苟且偷生。天理何在？道义何在？能站在这里的哪个不是英雄好汉？哪一个不曾名震江湖？难道你们愿意隐姓埋名、忍气吞声的在这里做一辈子的幽灵吗？不愿意。好，现在唯一能让你们重见天日的机会终于到了，就是天雷行动。4月13日是元武当师祖梅真人的忌日，掌门人石燕已经向江湖上的各路英雄好汉发了请帖，说要在这天册立新掌门，届时江湖各路人士将齐集武当。就在这次武当大会上，我们要诛杀幽灵山庄的4大仇人，他们是武当派掌门石燕、武当派长老穆道人、少林寺苦戒大师和12连环物的鹰眼老七。这就是天雷行动。天雷行动就是要把这4个老贼和他们的弟子徒孙们彻底铲除。行动的每一个细节，老刀把子都做了周密计划。所有人分3批出发。等一下，这个天雷行动我不参加。为什么？我的鲨鱼水靠和分水刺今天早上被人偷了，我去了等于送死。各位，你们说他不去行吗？还有谁不愿意去的吗？我也不想勉强，好在山庄里的棺材有的是。
刚才你好像忘了给我分配任务。天雷行动真正成败的关键在你，不过你知道这些就够了，具体做什么到时候会有人告诉你，表哥、花寡妇他们和你一起走。但是叶灵为什么不见了？你猜水妖的鲨鱼水靠和分水刺是谁偷的？难道叶灵去找叶雪了？我也拦不住，由他去吧。大抵当前你不该再担心这些事。不错，我现在最应该担心的是西门吹雪会不会在半路杀了我。我早该想到你是易容高手。我这双手也曾惹过不少麻烦。有件事我很想知道，我们这些人易容以后是不是都有特殊的记号？没有。没有？那动起手来岂不是很容易杀错？绝对不会错的。行动的时候每个人的目的不同，杀实验的专杀实验，杀墓道人的专杀墓道人，只要每组人互相认识就可以，不会错的。那每个人总该有张新画像吧？画像我这里有，我也可以给你，不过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你走的时候也带我一起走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你打算把花寡妇扮成什么样？越老越好，越丑越好。快走啊，花寡妇，干嘛哭哭啼啼的？别忘了咱们可是要回娘家的老夫老妻呀。四相，谁跟你老夫老妻呀？哎，怎么不是老夫老妻啊？你瞧咱们的儿子都这么大了。你不说呀我倒想不起来了。哎，表哥，不，乖儿子，给娘把驴牵好了啊。你们这是？你在这次行动中的任务已经完成了。我早该想到的。还要我们动手吗？走。叫爷岭，这宅子连盏灯都没有，恐怕有问题。胆小鬼，就算有天大的问题又能怎么样啊？我这里很久没人来了，你们确定要住这儿？当然了。可惜呀，就怕你们连半个时辰都待不住。这是什么话呀？那是眼睛，神眼沈三娘的。据说沈三娘不
但能在黑暗中绣花，而且还能在30步外用绣花针打穿一只蚊子的头。你说他是不是神眼？据我所知，沈三娘还是武当派长老穆道人的表妹。我记得还是穆道人做媒让她嫁给了自己的得意弟子叶凌峰。当年这对新人不知让多少江湖人士羡慕过，可惜啊，红颜薄命，没过几年沈三娘暴病而亡。三年之后叶凌峰也失踪了。这个宅子原来的主人就是武当派的叶凌峰，这里一共92间屋子，也就有92个这样的盒子。叶凌峰实在太喜欢自己的老婆了，所以沈三娘死后，他就把每个盒子里都装上一个沈三娘的器官，还说这样才能每时每刻都见到她。陆小凤，陆小凤，你在哪儿啊？陆小凤，表哥，你们死哪儿去了？死哪儿去了？你迷路了吧？跟我来吧。你是谁呀？我当然是沈三娘了。你拿着我的手，还记不起我吗？晚上那灯，哎呀，沈三娘怎么来了？哎，你们呢？那个人，你先告诉我，好好的，你把自己撞晕干什么？什么？我把自己给撞晕了？晕得还很彻底。哎呦，哎，可是那灯灭了。哎呀。灯灭了，我们当然去要找火折子了，可惜回来你就倒在地上。哎，本来啊是你自己硬要来这儿住的，可你胆子又那么小。夫妻算是做完了。讨厌。你要带我去哪里啊？放心，我不会害你的。你可以进去了。怎么，你不进去吗？我哪敢呢，人家会拿把刀架在我的脖子上的。这个人家又是谁啊？一个你做梦都想见的人。那我先走了。你要见我有很多法子的，何必让我空欢喜一场呢？因为我现在要跟你说的话绝不能让第二个人听见。天雷行动除了要杀那4个人之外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目标，就是石岩头顶的掌门紫金冠。根据武当的传统，只有在册立掌门接班人大典这一天，紫金冠这件至宝才会现身江湖。紫金冠再好看，不过也只是一顶帽子。不错，可是这顶帽子里藏着一本账簿，一本关乎千百人生家性命的账簿。
千百人的身家性命。不错，武当派自梅真人开始，就秘密地搜罗几乎所有江湖人士的隐私和秘密。见不得人的秘密。那本账簿上的每条秘密，如果一旦公开，都足以让当事人身败名裂，死无葬身之地。那山庄里那些人，哼，如果没有这本账簿，他们又何苦变成死人？哎，堂堂武当派掌门石燕真是不应该啊。不错，他的确不应该，可他偏偏就是这么做的。人在江湖，谁能无过呀？但因为这本账簿，他们连洗心革面的机会都没有。所以你就想给他们一个机会？可惜普天之下，谁又能在武当大典上抢走掌门的紫金冠呢？是不是？此事非你陆小凤莫属啊！正所谓是灯火通明，众目睽睽，就算有十个陆小凤也难于登天，更何况鹰眼老七、苦界大师还有穆道人都是我的老朋友，我根本没机会下手。放心吧，你出手的时候没人会看见你。内线至少已经试验过上百次，算准了灯里若只有一两三千油，真人洞里的长明灯就一定会在实验现身之后同时熄灭，到时候就是你唯一一次机会。承蒙各位的抬爱，今天能光临武当册封大典，是不胜。今天我就在天下武林同道面前，宣布武当掌门的继承人。我宣布，在我脱离位之后。你也得手了。刚才我还真担心你呢。大功告成了，怎么这里连酒都没有啊？啊？谁说的？是摆酒的人刚刚回来。兄弟们，辛苦了，坐坐坐，都坐。哎呀，坐。在座的各位都是英雄好汉，天雷行动大功告成。好。等等，老道把子。你好像忘了向我要紫金冠了。先不急。你当然不用急，反正我已经替你背了黑锅。你为什么还用飞石打那盏长明灯？
为什么还要暴露我？陆小凤，这次如果没有你吸引他们的注意力，我们也不会赢得这么轻松。这是你头功啊，我要重重赏你。说吧，有什么要求我都满足你。多谢老刀把子，这次大家都已重见天日，而我却身败名裂，所以我的要求不会低。你只管开价。我只要一件东西。讲。你腰间的那把七星剑。你关心的根本就不是紫金冠，而是这把七星剑。陆小凤，那本要命的账簿其实就在七星剑里。你要我去抢紫金冠，是为了引开实业那只天下无敌的右手。实验从来没有那本账簿要挟过任何人，但你还是不放心，所以我想这里面最大的一个秘密一定就是你的，所以你一定要亲自动手。陆小凤，你真聪明，聪明的我都不忍心杀你了，不过你却非要逼我。表哥，你们还在等什么？干什么？想背叛我吗？其实他们不用背叛你，因为他们根本就不是你的人。各位朋友，现身吧。黑暗偷袭的法子，并不是只有你一个人能想出来。难道是在夜宅的那间小屋里？你最大的失败就是不该杀游魂灭口，本来只有游魂知道每个人易容之后的样子，但是你却把他逼到了我们这边。花寡妇，对不起，你是老刀把子的联系人，我不敢让你知道。我最失败的不在游魂，而是我相信了你陆小凤。我只想问问你，这一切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其实幽灵山庄没有你想象的那么严密，从一开始我就知道表哥并不是武当派的顾云飞，因为两个月前实验偶然发现了真的顾云飞。好，要稳，出剑有力。师父你看，飞，你不是已经……顾云飞，云飞，幽灵山庄也要对武当不利。在发现顾云飞之后，我们也制定了一个计划，叫鹰巢。不管他们要做什么，这件事绝对会引起江湖上一场新的腥风血雨。
为今之计，必须找到幽灵山庄，必须制止这件事。其实我最大的难题就是说服西门吹雪。这次西门吹雪虽然答应帮忙，却提了一个条件，那就是我必须真逃，否则如果被他追上，他真会杀了我。所以那的确是一场真正的追杀，没人会怀疑。鹰巢，好，既然你们都是假的，那实验他们也在演戏了。这次你总算没有说错。我不懂，你本已胜券在握，又何必按我的计划行事呢？因为我还想知道一件事，这件事就是你到底是谁。我是谁，你们很快就会知道了。只可惜。可惜什么？他很快就会死。你真该留个活口。这种情况，贫道也顾不了这么多了。死了就死了呗，他起码还有一张脸。哼，老刀把子的脸并不是他的真面目。勾魂使者。马上！来，来，多喝。请。你有心事？我不说你也应该知道。可惜，就在天雷行动的时候，表哥他们逃跑了。否则的话，现在还能问出些线索。请。各位好汉，今天承蒙各位出手相助，我们武当派才免此劫难呢。我和师长们对大家是感激不尽呐。哎，穆道人，其实你们武当派今天最该敬的人是陆小凤，还是先敬他吧，一定把他灌醉了，机会难得呀。陆小凤。陆小凤，既然你认为勾魂不是老刀把子，那老刀把子又是谁呢？答案就在山庄里。陆小凤，表哥在这里。这是什么？没什么。救命啊！是叶灵。叶灵，陆小凤，可能是圈套。顾不了了，朋友。哎。
雪怎么样了？我已经把雪儿放了，我不忍心用她去要挟老刀把子。灵儿，她就是你失散多年的爹爹。爹，灵儿，爹，爹爹，真的是你。灵儿，爹爹，对不起你。 八卦催心掌。爹！爹！爹！朋友，你告诉我，老刀把子是谁？老刀把子赢不了我，到最后他还是赢不了我。朋友，你到底是谁？你告诉我，老刀把子又是谁？ 我是武当派的叶灵峰，老刀把子是爹。想不到幽灵山庄的创始之一竟然是武当派的叶灵峰，那老刀把子又会是谁呢？ 昨日午夜，石掌门突然暴毙，未及册立新掌门，按武当门规，新掌门由武当辈分最高的穆道人担任了。哎哎，你们听说没有？穆道人要当武当派的新掌门了。 穆道人在武当是德高望重，继承掌门之位那是众望所归呀、啊。你们还不知道吧？我听山上的道士说了，最近就是他杀了武当派的死对头幽灵山庄的老刀把子。什么？老刀把子是我爹？对，你和叶灵并不是亲姐妹，老刀把子才是你的生身父亲。你走吧，我不忍心杀你。 虽然武功高强，但是那穆道人的武当剑法更是好生了得呀，只用了一招就把老刀把子给杀了。穆道人。
什么？你说木道人就是老刀把子？怎么可能啊？大家明明看见是木道人杀了老刀把子嘛，绝不会错。木道人才是老刀把子。在幽灵山庄里，所有人都被灭口，但是表哥在临死前留下了一样足以证明凶手身份的东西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你也算是个剑术的行家，怎么会不认得他呢？这是剑穗。对，这是剑穗，武当派的剑穗。那又怎样？武当派门下弟子上千人，你怎么能断定人是木道人杀的？阿弥陀佛，像那武当派门规森严，这宝剑上准许挂黄色剑穗的，只能是长老级别的人物。幽灵山庄的创始人一共有两个，一个是老刀把子，而另外一个人就是武当派的叶灵峰。木道人和叶灵峰创立幽灵山庄的目的，就是要夺取武当派掌门之位。木道人的确曾经放弃过一次得到武当派掌门人之位的机会，其实他也是被逼的，因为木道人当年触犯了天大的教规。他在外面不但娶妻，而且还生了孩子。他的女儿叫叶雪，而他的妻子就是神岩沈三娘。不对呀、啊，沈三娘分明是叶灵峰的老婆，还是穆大人主的婚啊？我想叶灵峰很可怜，作为弟子他听从了师父的安排，成了个李代桃僵的牺牲品。其实沈三娘是穆道人的表妹，多年前他们二人私定终身，并生下女儿阿雪。可那个时候穆道人已经在武当成名，声名和妻女他都不想放弃，于是就想了个两全其美的办法，让俗家弟子叶灵峰和沈三娘做了假夫妻。可没想到叶灵峰和沈三娘日久生情，竟假戏真做，也生了一个女儿叫叶灵。后来事情败露，穆道人和叶灵峰师徒二人反目成仇，叶灵峰被穆道人打到万丈悬崖之下，从此失踪了15年。七星剑的账簿里也记载着穆道人的这个秘密，多年来让穆道人在实业面前抬不起头来，但是他也一直不肯甘心，所以才处心积虑策划了天雷行动，就是为了毁掉那本账簿，重新坐上武当派掌门的宝座。这话确实入情入理，只可惜是你的推测，没有证据啊。不错，我确实还没有证据。虽然天雷行动一败涂地，可是到最后还是穆道人赢陆小凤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穆大人，不，穆掌门，请问你的手怎么了？贫道的手有问题吗？你的手好像受伤了。啊，一点点皮外伤，算不了什么。皮外伤？
被八卦崔心长打了还算皮外伤。八卦崔心长，陆小凤，你在说些什么？我怎么会中了八卦崔心长呢？笑话，江湖上谁不知道这路武功是我那不孝的徒儿叶凌峰自创的，而且他也因此而走火入魔，早已不在人世上了。对呀，穆掌门说的没错，叶凌峰的确已经不在人世了，但他只是在两天前才刚刚死的。陆小凤，你不要信口开河。穆掌门，你们道家曰私智不入公道，事欲不往正术，对吗？陆小凤，你想干什么？我的要求很简单，请你把右手伸出来，让在座的江湖朋友们看一看，是非自有公断。穆掌门，你敢不敢？陆小凤，你不要逼我。我不敢，我实在是没那个本事。你不敢，我敢。在你剑下的老刀把子。老刀把子，你知道老刀把子是谁吗？老刀把子赢不了我，到最后他还是赢不了我。老刀把子就是我的生身父亲。
你为什么不留住她们姐妹？太惨了，既然无法相互面对，还是不见得好。